好，这是我们公司的一款微料润滑泵 MQL 润滑泵，它这里有1到6出口，我打开里面看一下。从这里进气，这里插坏10的管子、调压阀、过滤器、电磁阀、频率发生器，2出口，调气的、调油的，2个喷油嘴。一般主要是润滑、锯片和刀具，主要是用在加工中心、锯床下料、切割机等设备上。